片是要介绍如何去使用 RTU ECAT 这个远端模块跟 101MC 的主机做连线。那这个连线的架构如图所示。那在这个范例中，我将 RTU ECAT 这个模块后面再加上一台 04TC 这个温度模块，还有一台 16SP DIO 的模块。那关于 RTU ECAT 上面的旋钮设定的话，如左边的图所示。那我将这个站号设为1号，所以这个旋钮上面这个旋钮把它设成0，那下面这个旋钮设成1。那 Run Stop 开关的话，把它拨到 Run 的地方。然后硬体的接线都配线好之后，所以接下来换软体操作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先打开 ISPSoft 新增一个专案，这边选 AH 的 Motion。我是用 H101MC。好，开启之后，在左边的专案区用滑鼠双击两下开启 Highway Config。那开完之后，可以在主机这边按下滑鼠右键，选择这个 EtherCAT Builder。好，在打开之前，它会询问你专案要不要储存，这时候就按 Yes。它就会打开 EtherCAT Builder 出来。打开之后，首先第一步可以先按扫描网路出来，把这个 RTU EtherCAT 扫描出来。好，现在有出现。那我们把它加进去网路。好，现在在这一台 RTU EtherCAT 后面，我们要加挂 IO 模组。好，你就把页面切换到这边模组的页面。在这边第一台，我再加挂04TC， 双击两下，它就会新增进来。那一样，双击两下。我再新增一台 16SP 模组，好，我们一样按双击两下，它就加进来。所以现在我两台模组进来。那现在我们切到 PDO Mapping 这边的页面。那如果我想要读取的是不只是 04TC 四个通道，我还另外想要读取其他的西亚的话，可以按这个按钮。然后再新增一个，这边用滑鼠点两下，我在这边再选择一个机种代码，好 ，OK 之后这边就多一个出来，这边也多一个，然后我们再切换到 IO Mapping 的页面，帮这些暂存器做一个变数命名。按下这个按钮之后，它就会自动帮你生成变数名称。那如果不喜欢，当然也是可以自己修改。好，我们就先保持这样。那这些都设定完之后，要记得将这些设定下载到主机里。那接下来我们再回到 ISPSoft， 我首先先打开 EtherCAT 的 table， 在这边先按下滑鼠的右键，先同步一下变数名称。这些就是刚刚那几个变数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用装置监控表来监看一下这些变数的值。所以我在这边
再新增一个装置监控表，然后按下滑鼠右键，这边选择符号，然后这边按全选，好，这边就出来，这时候就可以按线上模式。哦，因为我没有写程式，或者是你可以先按一下这个装置监控。好，这时候前面这四个就是零四 TC 的通道值，那这个就是零四 TC 的几种代码。那下面这两个是 16SP 的 input 值跟 output 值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稍微测试一下 16SP 的 output。我们输入255，这时候 LED 灯就会亮起来。我们再输入零，那 LED 就会灭掉。好，这边软体操作部分就到这边为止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